所有人不注意，国民党立委赖世葆直接一把将麦克风抓起来，胡乱拉扯。民进党立委钟嘉宾见状，立刻上前架开赖世葆。国民党立委郑天才则从另一头狂拉钟嘉宾外套。蔡依瑜、郭国文全都上前助攻。为了国务机要费除罪化，立法院又上演全武行。我知道出委会办怎么办，也是被你逼的。国民党团总召费鸿泰更对着招委郭国文不断跳针大吼，两人互不相让。赖世葆更把主席台直接推倒，其他国民党立委则蜂拥而上，霸占住主席台，甚至还不断乱撒假的百货礼券，让会议根本无法顺利进行。直接送出委员会。一听到和国务机要费除罪化有关的会计法99之1条草案直接送出委员会，国民党立委气得跳脚，但混乱到无法逐条审法案，似乎根本是国民党的精心策划。毕竟看看会议才刚开始进行，国民党立委就冲上前举牌喊口号。陈雪生这时却悄悄走到主席台后方，把发言计时器线路直接拆掉。赖世葆则直接开始破坏麦克风，冲突一触即发。这根本是蓄意的，要制造一场混乱，好像觉得民进党不想实质审查。有不同的党团有不同的意见哦，杯葛是一个议事的正常现象。国民党团事后更发新闻稿痛批违反程序，但这看在提案人蔡依瑜眼里，则相当无奈。我刚刚一摆就打歪麦克风调噪，然后后续的行政机关也没办法去报告，国民党都不讨论嘛。本该理性审查法案，没想到却成了混乱场景。两只总价约13000元的麦克风也损坏，无法再使用。这样的议事攻防，外界恐怕无法接受。三立新闻小宇之周凯恩是小组台北报道。